课文29篇，诗篇119篇。行为无通指责，生活遵行上主律法的人，即款人真有福气。听叹上主的教示，专心祈求伊的人，即款人真有福气。少年人着安怎互生活顺捷？着遵行上主你的话。上主啊，我要专心祈求你，求你互我无偏离你的诫命。我将你的话藏伫心内，才免犯罪得罪你。求你开我的目睭，互我看出你律法的奇妙。我的心悲伤到要喙去，求你照你的应允，互我恢复元气。求你互我无行虚假的道路，求你施恩教示我你的律法。求你互我袂意爱虚假，照你的话使我活命。伫患难中，我得到安慰；对你的应允，我得到活命。我受管教，对我有利益，互我通学习你的规例。我若毋是爱你的律法，早就伫苦难中灭亡。我实在真意爱你的律法，规日哪念哪想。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，是我路上的光。你的话一个果实就发出光。连戇直的人嘛会了解，你的公义线到永远，你的律法真实。